7月8日，林志颖晒出自拍并配文，每次出差怎么选的都是这顶帽子，因为有他们的名字 Kimi、 Jason、 Kyson， 让我随时都挂念着宝贝的三兄弟。途中林志颖穿着军绿短 T， 虽然脸上略有倦态，仍满眼笑意地面对镜头，举起一顶鸭舌帽，帽子上印着 Kimi、 Jason、 Kyson 自家三个宝贝的名字。此微博一曝光，网友纷纷围观留言点赞，称父爱如山，好幸福，好有爱的林芭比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